來關心體育消息，咱的男子倒球隊在世界倒球團體錦標賽摕到銅牌，昨回來到機場，有真儕球迷攏來甲因迎接。教練表示，除了林君如做先擺帶隊穩定發揮以外，其他少年球員嘛無咧驚，為小組賽一路調整，拍出好表現。倫敦世界倒球團體錦標賽，台灣男子倒球隊摕到銅牌，光榮回顧，球員節落歸人機，大家攏笑甲真歡喜。一個接機大廳，已經真儕球迷專工走來迎接。我們台灣男團都表現得這麼好，所以有這個機會，我們就想要來機場歡迎他們回國。我是從21年的東京奧運會，他和樊振東的那一場比賽之後，就喜歡上了林昀儒的一些球風，他很冷靜，很沉穩。台灣這屆比賽真濟攏是新人，有3個攏是頭一屆出來比世錦賽。教練表示，除了老大哥林昀儒帶隊，關鍵時刻徛出來定軍心，其他的少年球員嘛攏拍甲真栽，表現比原本想的更較好。從小組賽開始呢，其實對我們來講是一個很好的磨練的過程，因為他在小組賽是一個排位賽，讓大家都有一個上場去調整跟去練習。那藉由調整練習之後，我們找到一個最好的狀態。連續2屆攏摕到銅牌，林昀儒上屆難忘的也是徛在咧頒獎台時陣。這2年伊家己的心態冇改變，更較有信心面對未來挑戰。這2年也可能也有很多轉變吧，包括有一些可能比較低潮的時候，然後可以在今年就是找到一些更好的感覺。我感覺也是對自己有更大的信心去迎接之後的比賽。這屆選手包括林昀儒、方逸新、桂冠宏、洪敬凱、池賢嘉，少年選手拍敗隊史上好成績，銅牌就是實力的證明，也看到台灣倒球少年時代接班的未來。記者綜合報道。